深圳市创新通科技成立于2006年，专业致力于出入口人行通道管理领域，为用户提供专业而个性的人行通道门禁系统解决方案。公司不仅有奔腾自主知识产权品牌，还拥有多项研发专利，多次荣获国家级荣誉，成为行业顶尖、社会信赖的标杆企业。